韩荣空有时告诉我们的，诸佛菩萨的心量啊，含是包含，包含虚空；容是容纳，包容，包容万有。就是我们常常讲的，佛门常常心包太虚，量周杀尽。心包太虚是含，含空；量周杀尽是容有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我们的真心，这是我们的本性。啊，诸佛与化身菩萨都是这么大的心量啊！所以他能包容啊。我们学佛提升到这个境界，你就法喜充满了。你真有享受啊，一天到晚笑眯眯的，常生欢喜心啊。那别的人找你麻烦的，回报你的，侮辱你的，陷害你的，一笑了之。为什么呢？假的。啊，他能伤害你吗？能伤害你的身体，伤害不了你的自信啊。你的自信是金刚那诺延伸啊，没有办法伤害的。啊，那么如果这些啊，毁谤、侮辱、陷害，给诸位说，好事不是坏事。对待这些人还要生感恩的心，为什么？他消我业障。我们在六道里头无世界来，你是造多少恶业，这业障怎么消除呢？啊，他们这些人用这个方法对我，我恭恭敬敬的阿弥陀佛完全接受，业障就消除了。如果我要不接受，好了，这个业障就对立了，越接越深，生生世世没完没了，那就错了嘛。那学佛叫白学了。哎，那我这样原谅他、包容他，不是便宜了他吗？是的，我们是便宜他。可是他自己呀，他造的恶业的时候，他有业报。如果你要看到他的业报的时候，你就想，你会生怜悯心，他太可怜。啊，那是什么？他自作自受啊，谁都不能帮助啊。阿弥陀佛大慈大悲帮不了他了，他必须在地狱里面把罪受满。啊，就像犯罪了嘛，犯罪他也受刑罚了。啊，刑期满了他出来，佛才能帮助他。这个很可怕了，非常可怕。啊，所以古人有一句话说的非常好，非常有道理。害人就是害自己。啊，你能害别人，我常常讲，你害人呢，人家顶多只受三分，你自己要受七分。你如果真懂得事实真相，你肯害人吗？啊，不干，不会再干这个傻事了。啊，这真的叫愚痴到极处啊！啊，可是今天世界上这种人有没有呢？有很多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把古圣先贤的教育丢掉200年了。前100年疏忽啊，有人讲没有人做。所以国运都衰了，那满清王国。那这100年呢，
不但没人做，讲的人都没有了，听都听不到了，你说多可怕呢？所以才有这么多灾难发生。啊，我最近有听人讲的时候，有这个瘟疫已经开始了，这是很可怕的。啊，外国人所讲的这些预言，包括这些科学家讲的银河对齐，啊，虽然有一半的科学家认为不是那么严重，可是有一半的科学家认为非常严重。啊，我们是佛弟子，不能掉以轻心。啊，所以我勉励我们敬宗同学，我们要认真，要念佛。啊，要把阿弥陀佛放在心上，把其他事情都放下。啊，心是阿弥陀佛，口念阿弥陀佛，身礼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在哪里？所有一切众生都是阿弥陀佛。一切恭敬。我们自己的业能转得过来啊。啊，冤亲债主害我的人也都是阿弥陀佛。啊，他用不善的心对我，我用纯净纯善的心对他。我将来到极乐世界去，他将来到阿鼻地狱，咱们去的地方不一样。啊，这一部经就是西方极乐世界的导游的册子，啊，介绍的这本书，啊，介绍我们到极乐世界去，啊，我们把这个书念清楚、念明白了，啊，真信切愿，决定得生。